锵锵三人行，又婷啊，我爱死你，你的家乡，哎呦，我知道，刚刚从台北回来，文道，嗯，我们黄公望啊，我们凤凰的黄公望嘛，这就也成凤凰的了，终于，但是到最后黄公望是其次了，嗯，台北，我就是台北是一个我永远不会拒绝去的地方，是吧？哎，你说我为什么比你还爱台北呢？对啊，为什么呢？这次有一个朋友啊，这个就说啊，我就问他，我说我怎么一到台北，我就觉得像是到了我的桃花源，像是到了我的这个世外桃源哈、啊。后来他讲一句话点醒我，他说啊，他说台湾这个地方啊是中国人的退路。嗯，他说你看历史上老蒋，他大陆打不过共产党，他往哪儿退呢？退无路可走的时候，他退到台湾是有道理的。后来呢，哎，我又配他一句。我说香港的这个许鞍华导演说过一句话给我印象很深、说香港啊是华人的码头，就历史上看咱们这个外来人出出进进都是一个过渡、这个码头、那么综合起来看呢，就是你看香港是华人的码头，对、台北是华人的退路，对，大陆就是华人的战场，战场乐土是吗？乐土哎，这个真的有，你比如说要是去欧洲，我说过我最喜欢，要是有条件最喜欢住两个地方，第一个是巴黎，你的祖国吗？对，我的第二个祖国，第二个就是台北、但是呢你边到欧洲啊、我的感觉是天堂，那天上、但是呢这个天高处不胜寒，咱也就跟咱没什么关系，是那是就是天堂、但是香港和台、尤其是台北它是人间，它是你享受这个人间，对吗？人间仙境，再加上又有可爱的台北女生、台湾美眉那些服务的态度，让你真是没错，从心里面舒服到外面，还没你想还没谈恋爱呢，你听听女服务员跟你聊天、你就已经憧憬跟台湾美眉谈恋爱。我跟你讲，谈恋爱多么软玉温香啊！你千万别这么想、你还没谈恋爱了就是这样，谈了恋爱就是另一个样子。不会，当然会，试一下吧。台湾女人，谁要亲身？你问我吧，我在台湾住过15年，我很了解。真的吗？对，我只听说过一个段子，说是有人说，你说当年说台湾女人，说你在台湾住一段时间，不要随便搞台湾女人呐、就是走的时候啊，他说他亲身经验、那个女的抱着孩子追你到机场啊，有这事吗？差点把孩子托运行李。没有，这个，而且我为什么觉得像世外桃源？你知道吗？因为哎。你真的当我人生无路可走的时候，我就喜欢去台北，因为你一到那儿啊，你就忘记世界上有别的地方，这么神奇啊。不是你没有什么信息，然后你打开电视啊，台湾的新闻啊就是全台湾的车祸，对，那我最近明白了，从剐蹭到翻车，对，它是无一漏网，这样就这个，你哪知道别的？我每次到台湾都觉得自己与世隔绝。哎呦，这么好、啊！就我看报纸，坚持要看英文报纸，因为什么呢？因为我如果不看英文报纸，不看 HD 的报纸，光看台湾的报纸，看台湾的电视，你会觉得这个世界到底在哪里啊？就它好像整个世界就只有台湾这么大。这样才有避难的好处啊！你就不会觉得外面有战争，你就觉得人生最大的事不过就车祸，不过就是立法院打个架，你就觉得特别安心啊。然后我觉得台湾呢，让我受不了的是什么呢？就是我恰恰跟你相反，我台湾住了那么久，我当然也很喜欢台湾，但是我好怕台湾的那种就是孤绝于世。孤绝于世之余还要孤芳自赏，一天到晚就爱台湾，然后我好爱台湾，每份报纸每个人出来都要表明自己爱台湾，爱台湾爱到一个地步是台湾什么都很好，然后拍电影要把台湾拍到觉得台北几乎就要比巴黎还美，就你真的觉得台湾人现在这几年那种爱台湾的气氛爱到一个程度，他真的天天照着镜子觉得越照越看自己顺眼。可是如果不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台湾民众就没有一个中心的思想，我觉得台湾有自恋中心思想，就是对，这是不，或许它并不是最好的一个方向了。但是我觉得它需要一个信仰，就是台湾人之前你会觉得你说啊，别说政治上面你没有一个方向，你在国际上也没有被认可的一个方向。不是，所以你到最后，但是我觉得这么做是一种自我催眠。你比如说，你一天到晚在讲台北要比巴黎还浪漫，台东的海岸线要比挪威的峡湾还壮观，
然后你得先台南的这个米又比日本什么？哎，你要这什么都是理解岛国人民，受不了，对不对？我们这么小，很多东西不能被国际认可，我们只能自己先给自己一点自信。哎，你走在外面的时候，人家可能连台湾在哪里你都不知道的时候，我觉得恰恰相反，比如说在香港，很多香港人过去很自恋，但我其实我因为这么爱香港，所以我天天在骂香港。我恰恰觉得我们必须要很冷静、清晰地认清楚自己是谁，自己在哪里。比如说我在写一个东西，很多人说什么香港的悲剧，香港是什么很浪漫的戏，我说恰恰不是，香港是个闹剧而已。如果以戏剧来讲的话，你要说这个哈，我这次也碰见个的士司机，台北的的士司机啊，就像北京的的士司机一样，爱聊政治，对，爱聊政治，一看就是个哎。我为什么跟你讲这个例子哈？这个就是让我觉得啊，政治立场不要紧的，我关心的也不是这个，关心的你这人好不好，服务态度好不好，这是最根本的，你知道吗？所以我就觉得台北甭管说别的，这个服务精神只要在，对吧？见人哎呀不好意思，哎呀谢谢，为你想的那个就是周到贴切，这个东西我是更看重。但是我就说这个老司机啊，为我服务非常的周到殷勤，但是呢也不掩饰对北京的愤恨，就是我说你挺讨厌北京的是吧？他那当然了，还有然后我说这个为什么，你看咱们有一个机会啊，了解他是怎么想的，交流一下，交流一下。你作为大陆人呢，你会觉得他怎么会这么想，对吧？但是呢我就觉得哎，他怎么会这么想，很有意思。他说你看这个有点冤呢，这个他说这个，那么大陆是经济起飞是很好，他说你看，但是多多少少有我们台商一点点的贡献吧，我们到大陆也会干什么，对吧？投资啊什么的。他说我们倒不要求你们感恩了，但是你们不能说你们经济强大了现在就用经济的办法要吃掉我们。我就现在我都不太懂，我说怎么就吃掉了呢？他在讲 EFA 是吗？他说就吃掉我们。然后我就问他，我说你喜欢蒋介石吗？他说讨厌蒋介石。后来我说为什么讨厌蒋介石？哎，文道他说出一句你爱听的话，他说啊，你看一个的士司机老司机啊，他说他们蒋家父子啊杀知识分子，专杀知识分子，说以往去美国上学的都不让他们回来了，就是搞移民政策，这个读书人，这个有头脑的人，他们就干掉他们啊。然后就一路讲，后来我说那你们怎么那个陈水扁也当了那个所谓总统了，李登辉也当了，怎么都没独立呢？你不是要独立吗？后来你看他有很忧心，他说你看，他说我们这个台湾人呢、啊、就是当奴隶的命，自己选出一个来吧又很完蛋，你知道吗？这就是说不争气，也不争气，对，就是说你这个荷兰来的时候我们做奴隶，日本人来了做奴隶，结果呢说你们外省人来了是吧，我们把你们推翻了，可是我们自己的人呢更不争气然后说的也一台湾的悲情了，说一肚子牢骚你看，然后到了门口就是说哎，我给你绕到最近的地方停车，那很好的司机，我觉得人家服务精神，对吧？啪一下到那儿，然后临下车的时候就说嘿，如果我当了总统啊，我不是去看台北故宫啊，如果我当了总统啊，你不用到这里去看，这里的东西全还给你们，都是他们从你们国家偷来的我说这比英国人还大方呢你看他很反应，他是很典型的台湾一部分这个所谓深绿的这种很有意思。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我是昨天从台北到了香港，一看电视我才知道世界上现在在搞什么。对，我看见咱们的听说还是大股东之一是吗？第三大股东吧，第三大梅铎默多克，默多克还碰见我曾经跟他一起在沙滩上聊天的邓文迪。是吗？哎，这原来在咱们公司待过，邓文迪原来在我们公司做过。哎，来晚了，我来晚了，你来晚了。对，你来早了，说不定你今天就在那儿当子弹了没错，想当年邓文迪跟着我们公司同事借了一辆游艇，我们出去玩，我们都是我穿着游泳裤，他穿着游泳衣，我们大家在沙滩上还玩呢。那时候的他，你感觉他就是这么强硬，就是他们现在形容彪悍啊的女生吗？倒没感觉，私下的她。但当时我对这个女同事，因为他们说她是什么香蕉人呢，还是外国来的，我当时感觉就是特能说，你知道吗？就是特泼辣的一个人，就说话挺快。哎，我就昨天看这个新闻，当时我正跟我们制片人这个张力在谈那个怎么把节目办坏一点，怎么在谈。
突然间我说，我说老梅晕倒了，老梅晕倒了，这待会儿再说。因为我看的是外国的那个台的直播呀，外国那个台，突然我就见着他儿子，因为我看不见那边，突然我见着他儿子，哐哐，哎呦，就这样一下，然后这个画面呢就停了，就暂停，暂停直播。为什么呢？这就说明人家外国的电视台是不是还是有点道德的？就是说，我不知道你看的是福士电视台吧？是他的电视台是吗？他不想让他出丑。你看照片，我当时以为老梅晕倒了。你看，这是后来我才知道。你看，这是后边那个邓文迪吧？邓文迪坐中间嘛。邓文迪，然后现在说网上还在流传一个视频，这个宋欣找到，我都没看过，咱们可以看一看，听证会本来进行得好好的，默多克和儿子詹姆斯正接受问讯，但突然出现戏剧性的一幕，默多克遭到听众席一男子袭击，詹姆斯当时就震惊了，身穿方格上衣的男子拿着纸碟向默多克交过去，邓文迪反应灵敏，一巴掌直接甩向袭击男子，其他人更看傻了眼。看慢镜，曾是排球手的邓文迪很火大，起身一记重扣，这个彪悍的回击宣告他在排球界的完美复出。突袭导致15分钟休会后，默多克只穿衬衫，邓文迪仍坐在他身后，老婆这下摇身一变成为保镖，默多克超有安全感的，有没有？哎，这绝对的，这一定是台湾的，台湾新闻的新闻，台湾的，这一定是台湾的，是不是？因为你知道，我爱台湾，真是的。好，现在又婷来说说，他要主动要求要说这个，而且还不是说没有默多克，他要他羡慕邓文迪吗？为什么？你当年如果早点来凤凰，你就有机会了。没有，人家说今天我看那个周轶君回了一个微博，就讲得特别好。他说以前人家说是邓文迪赚到了，因为嫁给一个全凤凰的女同事都这么对，都说赚到了，嫁给这么有钱的这个媒体大亨。他说其实是默多克有远见啊，知道在他80岁的时候，怎么他今天他说他昨天听证会上说一句话。这是我人生最卑微的一个时刻，你看拥有这么多媒体人，我在这边要被你们严刑拷问，我现在变成过街老鼠，人人喊打，就是他最卑微的时刻，他的老婆强大了起来，在他后面像是，所以我今天在想，他打这么一个反应哦，这绝对是一个反应而已哦，他这么一个重扣，这是本能，绝对不是炒作或者是演给你看说我多爱我老公。对，那他这么一个重扣，我第一个看到的时候，其实我并没有像网民这么激动，说哎呀他这个巴掌打得怎么那么响啊什么之类，我的感觉是我也会这样做，但是我就后来要在衍生想，你觉得这么一个重扣是爱情呢，还是只是一个女性哦，就是保护，我坐在这里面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老公好，是后者，我觉得是这个好那个好弱小啊，这个时候，对对对对，然后我其实本来就已经武装自己了，虽然我坐在后面穿着香奈儿礼服非常优雅，还是个大亨夫人哦，但是我的心里面是觉得他已经是个垂垂老矣，今天这个老人家，所以他那个保护的心情让他有这个反应，不是爱情哦，只是一个母性，没错，是吧？可是我觉得不是吧，因为我看到昨天那个和尚整个听证会不主张这个，因为我看他那个听证会，我觉得默多克一点都没有示弱，他表面说这也都是他最 humble 的一天一辈子，但是事实上他还在拍桌子骂人，然后人家说骂那些议员啊。然后人家说什么他都不认，他说我完全没有责任，他还是表现得非常的霸道而彪悍。那是不是一个老人家的 stubborn， 就是那种固执？不是，那就是一个就像大国民那个戏里面的那种大亨一样，Citizen Kane 一样，就是他默多克是一个非常霸道，非常强势，就是这么一个大亨，要不然他怎么媒体集团怎么会搞成这样？虽然说还是我们第三大股东啊。但哪怕他还是第二大股东的时候，我那时候在做节目时就骂他，因为我向来很讨厌他，他根本就是一个媒体垄断的一个帝国，然后他的旗下的所有的报纸在美国打伊拉克的时候几乎发的社论是一个字都不改的共用一篇的啊，对啊，他就是坚决的是一个鹰派，然后非常崇尚那种鹰派的那种主张，然后在世界各地都是煽动自己的媒体，像美国的福士电视台那个政治议程是非常清晰的，现在不是奥巴马干最让奥巴马气死的就是这个福士电视台，就他的电视台，但是这个啊是挺可怕，就是说是牵连出一个问题，就是包括中国我认为也有这个问题，谁来监督媒体，对吧，特别是如果媒体整合成一个垄断性的一个老板的时候，那家伙是，不过我觉得这一次英国这个事情你看到他很多人就说看到了所谓自由媒体自由市场媒体也会干坏事，没错，但是千万不要忘了，正因为英国或者美国仍然有一个比较相对自由的媒体市场，是相对而言比较自由，这个事才能揭发出来，对不对，
假如真的全是一个老板，这个事儿不会搞成这样。但恰恰因为今天你默多克势力再大，你不是这个统一天下，并不是所有英国的报纸电视台都是你旗下的一个子企业，这个事才搞得出来嘛。所以啊，这个在任何行业都要展开反垄断，当然看来垄断这个事儿啊总是不太好。当然，而且其实这件事情我认为这并不，有人说也是什么政治阴谋啊，可能是他在要收购 Sky TV 的时候呢，这段时间有人故意啊把这个事情在这个点爆发出来。但是我的想象是因为他们在这个调查的过程中，主要是因为他这个媒体窃听的一个部分是受害的一般民众的这个窃听电话，甚至篡改了他们整个法院的一个记录，所以我觉得他是惹到了民众。那就像你说的，什么人监督媒体，我想政府介入或者是议会都不适合，永远都还是民众，就是你手上的这个遥控器啊，永远是可以决定这个媒体的方向的人。所以我一直觉得当人民，一个国家人民受到一个很好的教育的时候，这个国家的媒体就会进步。我觉得哈，他再次验证了我最近研究的课题，就是因果报应的原理。我认为因果报应这件事儿啊是有的，你知道吗？就是比如说你这个艳福啊，不能想得太过，对吧？太过没有。说是邓文迪，不是我没说邓文迪，我强调是什么其他的老太太不能想得太过。我说这个162年的小报文化，你挖了多少个人的隐私？对吧？你这么多年来，你挖了多少个人的隐私？哎，因果报应啊，不是迷信的，它是可以用数理逻辑去推算，只不过这个运算量太大了，对吧？但是我就觉得，你这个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这说的既是被你揭隐私的人，可也是你自己干这种事。你有一天会踩到界上的，对吗？对，这报应120年毁于。不是162年，再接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哎，又婷，说穿了，你就是不能免俗是吗？免俗是什么意思？就是羡慕邓文迪啊，就是。我没有羡慕邓文迪，我只是觉得你不觉得从这里面，你是恨邓文迪？这跟那个没有关，我只是觉得我看到了一个中国女性。别的女的嫁得好，其他女的会什么心情？羡慕啊。哦，有嫉妒恨吗？祝福跟羡慕，但我就说我在这里面看到一种，就是，我看到了我信仰的爱情，我这样想吧。你会觉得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反应，你不觉得她保护她老公这个反应，我对我来说，我真的一个女性看，我倒没有去想其他什么，没有，我就是觉得就是一个真情流露。你不要再说女人只嫁钱了这种感觉，就是所谓就是男人搞政治，女人搞男人，不是女人爱男人，对吧？就是我，对，你看他儿子在他旁边，整个吓傻了，这是一个对比。没错，他第一感觉就是，然后往后，然后邓文迪不是一个赏就扣杀，没错。有人说，哎，可以开始送女儿去学排球，就是任何才艺都是。哎呦，又听会有发挥。我跟你说，这也是我同意你的，这也是我呀非常的钦佩和爱女人的一个原因。在关键时候，我自己他们都会用排球扣杀来保护。对，我就被女人保护过啊，我就被女人保护过。就是关键时候，我发现女人呢，她是一种，比如说她跟你要是一家人，或者说要是这个恋爱，是吧？你比如说，好比说你坐火车，你占了别人的座位，你低头，旁边那个男的啊，可能是骂了你一句什么，但是他利用你没看见，但是你旁边的女孩子如果看见之后啊，当时就跟这男人掐呀，你干什么你知道吗？而且相反的我还见过，常常男人骨子里是自保的。你知道当年我在武汉上大学的时候，我们那儿传过一件事儿，两个夫妻俩，不是夫妻俩，就是两个男女大学生谈恋爱，半夜里到后山碰见那个劫道的，碰见劫匪，男的落荒而逃啊，女同学一个人占两个持刀的劫匪大腿啊，后来不能穿裙子了，大腿被划了很深的一长沟，你知道吗？这就是男人，男人呢，你知道吧？我也有这个亲身经验啊，男人得晃悠一下才知道自己的责任。是，你知道我有一次跟一个女孩子跑到一个一个什么呢，一个野生的那么个动物的那么个园子，然后呢有一个白猿猴，那个白猿猴啊哗就冲上来，这个女孩子啊很本能的躲在我身后，
后来我反思啊，我的第一反应是，哎，为什么躲我身后？但是呢，男的需要犹豫一下，然后也意识到，哎呦，对，我是个男的，扛着吧，这个是也是突突发颤，我面对白猿。是，还有另外一件，我今天也看到个评论，他们说，如果你是邓文迪，你会这么做吗？还有就是你旁边的男人允许你这么做吗？我们讲一件比较日常生活的例子，如果你今天看到有个人，就像你说，可能一些冲突或一些插队什么，有时候女生就想要去跟那个人理论清楚，说你这干嘛插队或什么？男生有时候会觉得息事宁人，别这样，一个女孩子不要在大庭广众之下彪悍像泼妇，但是女生的感觉是我要保护或者是我要捍卫我自己人啊，但男生就叫你说别了别了别了，我也看过，有时候看过一些男生也是，就是常常会觉得哎好难看，走了吧算了吧，怎么会这样呢？当然女人的这一招啊，有的时候也用在她自家人身上这一点也是男人很反感，大街上就跟男人扭打她也不在乎不过我是觉得男人是像文涛刚才讲的，其实男人的反应在这种事上反应是很慢的，慢，或者有反应是一种自保的反应，但女性呢会把这个很多的孩子或身边的人纳入成自己人，你说的对，她把他看成是自己的一部分，男人基本上是很自私的，对，所以他在这个时候就会看到他的自私，女人是不是把他的我包括进了他这些人吗？对，所以其实女人呢、啊、这个没有自我的。这是好话还是坏话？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就分区域吗？华人。